男人在户外发现一台荒废几十年的福特 Econo 面包车，只见周围堆积的全是各种汽车残骸。吉米经过询问得知，这台福特 Econo 露营面包车自1987年被扔在这片密林中，就在未曾移动分好了。距今为止已有整整37年时间了。经过大致检查，整车的现状还不算太糟糕。吉米当即决定将福特 Econo 露营车带回，到时稍作准备，在出门游玩时就可以派上用场。有了决定后，当即就开始给早已塌陷的车胎充气。万幸的是，这些荒废的车胎还能使用。随着气压的增加，塌陷的车胎开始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恢复。随后，两父子挂上拖车链，开始缓缓向林子外拖去。只见后面的车胎出现了卡死状况，这给两人的救援增加了难度。最终，两父子靠着多年的默契，一人负责前面牵引，另一人在后面控制着福特 Econo 的方向，才成功将其拖出了这片荒废几十年的林子。回家后的第一时间，吉米就开始查看这台福特 Econo 的机舱状况。只见整个机舱内满是锈迹，并且车身的整体结构也同样略带锈迹。另外，还在机舱内发现了一个杰瑞的巢穴，这可不是一个好的征兆。随后就是油水的检查，当拔出粮油尺的那一刻，能看见粮油尺也略带锈斑。不过好消息是齿间还有充足的油水。接着又检查了散热水箱状况。由于这台福特 Econo 的发动机在驾驶室内，吉米也没在机舱内得到任何重要的信息，只能到驾驶室内查看。当打开车门的那一瞬间，让凡夫彻底傻眼了。只见两扇车门的开合角度达到了夸张的180度，整车形成了一个从来没见过的形状。另外，吉米在车身上也得到了重要信息，这台车产于1971年，这就表明这台福特 Econo 才行驶了16年。接着回到车内准备查看发动机状况，这里相信很多铁子可能不知道，为什么发动机会装在这个位置，那是因为这样可以使发动机的动力在短距离内最有效的布施动能的情况下，让的车辆得到最好最直接的动能。将机盖拆开后，能清晰看到机舱内的发动机状况并不是很理想，发动机表面原有色漆已经脱落，取而代之的是大面积的锈斑。这里相信有眼尖的铁子已经发现了，这是一台 V8 的大心脏。另外，吉米发现原车的座椅保存还算完好，同时座椅处的安全带也还能使用。由于车内的环境与气味让的两父子实在难以忍受，于是两人准备先简单将车内打扫一番，方便后期的维修施工，更能减轻机舱内的刺鼻气味。当将空气过滤器拆开后，能看见里面满是各种被啃食的坚果，这显然又是杰瑞留下的杰作。同时，发动机的缝隙里也是同样如此，散落着许多坚果的外壳，只能用吸尘器一点点将其吸出。当清理后，吉米检查转向时却意外发现，方向盘转动起来如开船一般，前面的车胎却是没有丝毫转动。出现这种情况应该是方向转向拉杆球头脱落，或者是方向机主动齿损坏，也有可能是转向机轴万向节损坏。但这些问题吉米暂时没空解决，现在要做的是如何让发动机启动起来。因为从种种迹象表明，化油器应该也被杰瑞给霍霍了。想要启动发动机，必须要先将化油器的问题解决。定下方案后，两人开始拆卸化油器，同时还需将老化的管道断开。经过一阵折腾，两父子顺利将化油器从发动机上给拆了下来。另外一同拆卸的还有火花塞，从这个角度也能看到发动机锈蚀的程度极为严重。由于火花塞也有37年未曾取出，导致每颗火花塞的拆除都变得无比困难，同时取出的火花塞成色也极差，这对于此刻的两父子而言绝对不是一个好消息。但两父子还是对发动机抱有一丝幻想，继续开始拆卸剩下的4颗火花塞，最终耗时小半天时间，才将这8颗锈蚀的火花塞全部给拆了下来。另一边的父亲则在车底尝试转动发动机风扇，从这里两人也得出发动机并未被卡死，这顿时让的吉米心里舒畅了不少。于是再接再厉，又进入车底，拧开油底壳上的排油阀，将里面存积几十年的机油排出。接着又开始拆卸机油滤芯，拆下的机滤同样也满是锈斑。为了不耽误修复进度，又立即将提前准备好的机油滤芯装上。装上的同时，吉米还顺带将老化的供油管给拆了下来。另外还有2根已经不能再次使用的电瓶连接线，到时候都需后期重新更换全新的线束管道。同时父亲这边也没闲着，正在给发动机添加新的机油。随后就是提前准备好的电瓶装入机舱内即可。当拧动钥匙的那一刻，老旧的仪表盘上亮起了微弱的信号灯，这让的两父子瞬间来了精神。于是两人试着启动，顿时机舱内有了回应。接着两人再接再厉尝试，机舱内的发动机表现远超两人预期，让的两父子脸上乐开了花。为了能使发动机彻底启动，吉米开始检查分电器，简单将分电器内的灰尘清理干净，随后再用砂纸仔细打磨白金点火。当用万用表测试时，
从表上能看到已有电压，并且白金点火也有火花产生。眼见一切都在朝着好的方向发展，两父子赶紧拿出全新的火花塞装上，这也预示着这台福特Econo面包车时隔37年即将再次点燃火种。但在此之前，还需将先前拆下的化油器检修一番。要想化油器得到彻底的检修，这里得需将化油器整体拆分。拆开后，里面有少量杰瑞留下的垃圾，但好消息是，拆开后并未发现化油器有何明显故障。但吉米还是未选择就此草草收场，而是将拆分的化油器放入超声波容器中进行清洗。当再次拿出时，化油器已干净了不少。同时，吉米还将拆分后的各个化油器部件用砂纸一一打磨了一遍，这才将拆分后的各个化油器部件重新组装在一起。这里凡夫提醒屏幕前的各位铁子不要轻易尝试，不然拆分了有很大概率是无法还原的。组装好的化油器，吉米也是第一时间将其装回机舱，同时还顺带连接了一个临时备用油箱在化油器上，现在就能测试发动机是否能着车。当拧动启动钥匙时，发动机立即有了回应，但并未能如愿成功启动起来。随后吉米再次尝试，同时还不忘不停点火。最终经过这样几遍的反复尝试后，发动机顿时有了短暂的复苏，后方细小的排气管道内也随着发动机的启动喷出了大量的锈块与烟雾。发动机短暂的启动让的驾驶室内的吉米老脸乐开了花，同时也找到了启动这台发动机的正确方式，最终轻而易举地让这台沉睡37年的发动机运转了起来。另外，发动机运转起来还较为稳定，这也预示着发动机无需再进行过多的转动。这样的两父子看到了这台福特Econo面包车再次上路的希望，于是拉出水管，开始给干涸几十年的散热水箱添加新的生命之源。散热水箱加满后，两人再次将车启动。此时的发动机运转明显比前面好上很多，随着油门的增加，发动机也发出了低沉的咆哮声。现在这台福特Econo面包车的大力大心脏已彻底稳定下来了。接下来要做的就是将这台福特Econo露营车来个里里外外的大整备，因为此车由于常年停放在潮湿的环境中，导致车身已长满了苔藓。另外，车内也是如垃圾堆一般堆放着各类的杂物。定下方案后，两父子立即开始将车内堆积的杂物搬出，同时在清理的过程中，吉米还意外收获了2根鱼竿，另外还有一张休息床。不过此床已经在这几十年的荒废中，篷布变得腐烂，一碰就裂开了。像清理这种上了年头的老爷车，总能收获到一些各种各样新奇的物件。最终两父子耗时半天时间，成功将车内的箱柜、沙发大致清理了出来。然而这还没完，还需将地板上铺设的塑料板拆除。拆除后还有一层木质地板，从这里也能看出，前任车主在这台福特Econo面包车上还是下足了功夫，用足了材料的。当将木质地板拆除后，车厢的原有地板早已被铁锈所腐蚀，同时还发现了车厢内一只圆柱铭。另外，车厢的一角已被铁锈腐蚀出了一个洞口来。待简单将车厢清理后，吉米开始给车身喷上洗车泡沫，准备用这泡沫来溶解车身上这几十年来残留的塑胶污垢。待洗车泡沫停留10来分钟后，再用高压水枪一一冲洗掉。只见高压水枪所过之处，将门框缝隙里的泥沙全部冲洗了出来。随后又是第2遍泡沫的喷涂，就这样来来回回几次的反复冲洗，车身上的污垢也是肉眼可见的消失。同时一同消失的还有后期喷涂的车漆。最终这台车恢复了原有的白色车漆。接下来吉米将所有的车胎拆除，准备对整车的刹车系统进行改造。只见刹车油壶中早已干涸，里面满是锈迹，只能将其拆下扔掉，拿出一个全新的刹车油壶装上。另外，轮毂处的刹车套件也进行了清洗更换，如全新的刹车片系列，最后更是换上了全新的刹车毂。另一边的父亲则在更换底盘下的管道线束，在这过程中竟意外发现了燃油箱上有一处拇指大小的孔洞。就这样，两父子配合默契，将整车的刹车系统与管道都更换了一新，然后再加入刹车油，整车的刹车系统就大功告成了。同时车内还有一些老化件需要更换，如这锈蚀严重的燃油泵，完全没了修复的价值，直接拆除换了一个全新的燃油泵上去。还有这发动机皮带也是同样如此，通通更换上全新的配件。在车胎的选择上，吉米也没含糊，花费重金淘了一套70年代的越野胎换上，有了新鞋的福特Econo，在气质上立即有了提升。两父子立即进入车内，准备上路体验一番这台福特Econo的行驶感受。随着档位的切换，油门的增加，这台福特Econo立即在道路上飞奔起来，让得车内的两父子激动不已，在道路上玩得不亦乐乎。
这就是在玩这些老爷车时才能拥有的乐趣。在这些老爷车上，不一定要有华丽的外观，只要能在其中收获乐趣即可。好了，今天这台福特伊康诺露营车也就到此为止了。这样一台70年代的福特伊康诺露营车，屏幕前的铁子们是否喜欢？总之，要是凡夫遇上这款车型，绝对会不惜一切代价将其拿下，整备到一个最完美的状态。而吉米一家人自从有了这台露营车后，也是一有空就往外跑，天天在野外追寻着诗和远方。